视作函数 y 等于二分之一的 x 次方的图形。好，我们先将 y 与 x 的关系列入下表。好，那零一一二分之一二四分之一负一二负二四负三八，那依序连描绘在图上，并连接起来。好，就是我们 y 等于二分之一 x 次方的图。